下来。外卖是吧？里面楼上去取。2个肉包。是这样啊，星期二下午，星期二，他是星期二，星期二，一个星期二，一个星期七，好。毛东他的人，啥我都不弄，手机做啥？好，拿点，再拿点黄瓜丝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这是嫩不嫩？啊。来了啊！还有别的？28元。放成包心菜。我不要拌。我们要拌个。是你们一家吗？哦，不是。
这个51块，这个51。你俩几只？5个。1个。这不是卖2块一只。这不是卖2块一只，给你那个拿来给你。2米1两，1.2两。啊。哇！
钱？豆花。几碗2碗。 ？2碗哈。 2碗豆花的。一个麻椒2块。还有不行。这么大的动静，差点把我再打爆了。打爆吃去呢？好，现在最简单包你问我来干。我现在我来干，要什么？几个？3块一个，要几个？我来。多2个袋，少1个袋。多2个袋。我马上给他送2个袋，2个袋。他俩人，拿东北去，你早饭也干。在你家打饭也行啊。给你的。还没烤呢是吗？就向他们排队就好了。哎，累死有钱。我靠，要钱不要命啊！就是看这一家那一家2家的菜。买4个。好的。这是猪肉的吧？这是猪肉。啊，这个下来。天津银行收款需14元。好的。啊，都是那个哪？葱花的，这里前面2个都是葱花的啊。跟后面2个是。对。这里像什么东西啊？哎，馒头。